哎呀，救援啊！车已经不要了，保命要紧啊！都要出来，都要出来，都要出来啊！车坚决不要了，赶快下来，别停着了，赶快下来！北京那个压水案，你还不是不知道吗？赶快下来，赶快下来！赶快往前走，往前走，不要动你了。走，先走吧，别要这了。这不这里头有人？你看，哇！我天呀！咦，那里边从车里跑出来了，那是。这个还有人呢，是危险呀！都车全部都闷进去了，车里头都有司机呀，都有人呐，都是一家一家的呀。你说这咋弄啊？你说说。京广路陇海路往南隧道里边。人都不知道是哪的人，肯定是。出来了，抽水还可以，4台车在抽水，但是这边水还是非常深的，具体下面啥情况现在还不得而知。陇海路入口到中原路这个隧道这啊，民警已经全拦住了，根本就不让靠近。几十米开外都不让靠近。现在肯定是。经沙这个快速这边救援现场过来2车武警还有这个武警用的专用的吊车，是吧？有啥事呗，对吧？大家心里知道，肯定是不想让大家看见的事情。看到没有？从隧道里边抬出来的人。都出来了。
在这上边，我的车就停到这上边了，在这下边，所以这个高架桥，我心里太难受了，老铁，飘到那儿，你都知道当时的水有多深了。这里边祈祷没有人啊，真的。这个陇海路入口到中原路这个隧道这啊，民警已经全拦住了，根本就不让靠近。几十米开外都不让靠近。现在只有我们能进来，其他的车辆一律进不来。刚刚送进来一车物资，其他的社会车辆一律不让进。来了，军员。大家看看，这都是遇难家属，这都是遇难者的家属。